哎，怎么就直接开始了？喵喵喵喵喵喵喵到你了。今天是4月7日，也是猫咪咪们盛大的大喵日。在大喵日这一天，所有单身的猫咪会齐聚一堂，参加一个古老且神秘的活动——咪咪相亲大会。而我是一只性别为沃尔玛购物袋的米津玄师。那我还是选一只公的可爱大嘴的喵吧。春天到了，万物都到了发情的季节，你也不例外。听说小咪咪公园有很多美女咪咪，你打算去看看？呀，这里就是我的猫窝，非常的极简主义。但我现在要去咪咪公园找咪咪。哦，好多猫啊，都在干嘛呢？这是征婚告示。猫哥哥，校园歌手冠军喵，喵喵唱歌给你听喵。好家伙啊，1岁半就出来相亲了，爱玩游戏喵，性感女总裁喵，恶喵，武功的大总喵。看来呀，我能选择的喵喵类型还是很多元的。但这些猫猫的联系方式都被一个鱼店老板涂黑了，我只能先去找他。这个黑心的鱼店老板说，要想拿到咪咪们的联系方式，要用小鱼干和我换哦。可我一个小干都没有。黑心的鱼店老板又说，可以翻厕所旁的垃圾桶找垃圾和我换小鱼干喵。哦，这里有个小车，我们还可以骑。厕所，不会指的是我家旁边这个2个猫砂盆吧？好家伙，我家就在厕所隔壁。这一定值很多钱吧？好，我们全部打包带走。老板喵，我要把垃圾换成小鱼干。很多垃圾呢，让我算一算，一共值3个小鱼干。钱虽然很少，但我们还是买下了2只咪咪的电话。哦，右边多了一个按钮，可以看到这只猫哥哥和猫叔叔已经在我的好感度列表里了。那我们先打开电话，拨打770。喵。这游戏在打电话的时候是没有任何翻译的，只能瞎猜啊。但通话结束会有游戏提示，去公园喵舞台找喵哥哥。舞台在黑鱼店的左边，这里相当的热闹啊，有各种小猫猫轮流表演才艺。哦，猫哥哥正在表演啊，这我要不露一手就说不过去了。看我给大伙表演个倒立骑自行车。哦，猫哥哥上来和我搭话了。啊，那个你好厉害啊，居然会骑自行车喵！我从来没见过这么有趣的小男咪。不好意思喵，打断了你唱歌。其实我就是刚才给你打电话的那个小公咪。啊，真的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还没有来得及去看你的照片，所以你是来给我救场的喵。喵，救场。是啊，刚才打电话和你说，我今天嗓子不舒服，希望你能来救场喵。但没想到你会直接在大家面前骑自行车，谢谢你喵。原来他在电话里说的是这个意思。这都是我作为你的相亲对象应该做的。喵。喵，你也喜欢唱歌喵？我随便喵的啊，我不太会唱歌，还得你多教教我，可不要嫌弃我菜哦。那之后你可以来公园小广场找我喵，我有空就会在这里练歌。上一段剧情结束了，我直接回家睡大觉，等第2天去泡我的猫哥哥。费半天劲，这好感度才到10啊！可以看到，增加到60才能跟猫哥哥在一起。当好感度加到满时，可以解锁一段不可描述的剧情。而我们要做的就是不断的舔每一只小猫咪，增加它们的好感度，展开海王喵的舔狗哦不对，泡猫生涯。喵呜，你来找我练歌了吗？我不太会唱歌，还得你多教教我，可不要嫌弃我菜哦。没关系喵，那你准备好了喵？请打开麦克风交流。哎，怎么就直接开始了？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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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到你了。这是啥？喵喵喵。喵喵喵喵喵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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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好棒！喵喵喵喵喵。喵喵喵喵喵。喵
喵喵喵喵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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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六下六，喵喵喵喵喵喵喵。我知道。你好厉害啊！虽然有些不足，但是已经完全是歌手了呢。那你下次还要记得来呀。还是这里，今天先这样啦。哎，这是谁的电话？喵！霸总邀我去他的大别野。好啦，喵喵相亲大会的第1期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觉得还不错的话，3连支持一下我。如果喜欢这个系列的话，我就会继续做的喵。